朋友们好，欢迎回来，这里是走入澳洲频道。那今天呢，我们非常开心，邀请到了新州 Open 警局的多元文化联络官王淑芳王警官做客到咱们的频道，做客到咱们的节目当中，跟我们来聊天。王警官好。嗨，大家好。那我其实也想跟您了解一下，假如说有一些朋友想从学校毕业出来，进入警察局做文职，或者有一些朋友想要转行进入警察局做文职，它的一个流程，应聘啊，或者是报考啊，然后以及进入警局，它的一个流程是什么？您跟我们大概说一下吗？OK， 那你想要做义工呢，你就要上我们的网站，叫做 Volunteer in Policing。那它有一个表格，那你必须要用英文书写，你不要说我只会中文，然后呢用中文写，别人看得懂。英文是必备的技能。对，最起码要会写、会听、会讲啊，这很重要。对雅思有要求吗？没有雅思要求，可是领导跟你讲说要去干什么干什么，你要听得懂。可是义工英文的程度呢，不用这么高，而且他会查你，因为我们义工呢还能够接触到我们警察局的那个电脑系统，也就是说他可以知道，对，所以别人说我还要去查一下他的背景，因为有些志愿者哈，他们找到我的时候呢，他就讲说我要当你们义工，然后呢被问了一大堆问题的时候，我现在免费来跟你工作，你还这么我这么多问题，可是你要记得说，你现在当警察的义工的时候，你来到我们的警局里呢，你不单单只是接触到我们电脑上的那些资料，你还听得到，因为我们的那个局里面一定会说哪里发生冲突，哪里问，你不可以说我听到像4年前吧，就 Link Cafe 这样子就是挟持，然后很大的在那个悉尼的时候呢，你不可以听到那个东西就马上滴，你们不要过来身体啊！那现在我们这里有不能这样的，对你最起码的一个隐私的权利啊，什么你要很清楚。所以别人说这些东西他会去查你，所以如果来到我们文职的时候，那要求更高了。你想说义工他的要求是这么多，那你去到了我们正式的岗位的时候，像我的岗位的时候呢，我要更加的清楚。所以别人说你在申请的时候去到我们正式的员工的方式就是 iworkfor.newsouthwales.gov.au 这个网站，你就会看到说有多少的文职，然后呢可以去接触。您说的这个网站就是说我为政府工作的文职去那里申请。对，那它是联邦的还是州的还是这个呢？I work for New South Wales，就是完全只是新州的。OK， 你当然还有可以去到 Federal， 我们就是联邦的那个网站去做这样的事情。它基本上呢，文职呢跟普通的工作也是一样，它会在很普通的寻找工作的那些网络呢，什么 Seek 啊，什么 Indeed 都会有。第二件事情呢，我希望大家来我们文职的时候，我还有一样东西。每一个文职呢，如果是政府工作的话，它下面呢是有一个询问的人，叫做 Information Officer， 可以问他是吧？对，你真的可以问他。我觉得就是说，您稍微跟询问的人呢接洽一下，因为询问的人呢通常对这份工作呢非常的清楚，可能还在职。去询问这个人的时候有一个好处，你知道那个工作的性质是什么，还有就是说他可能也在那个职场上，他可以联系你，把你带去你想要工作的地方。如果我去到你那边，我觉得说你这个地方很难来，我很难拿巴士来，我很难去什么东西，那我干嘛还要花很长的时间去写这个履历表啊，什么东西交给你，对不对？因为根本不用花这样的时间，你知道你在浪费人家的时间，你也浪费你自己的时间，对不对？文职上面呢，你们没有拿到这份工作，我真的希望什么呢？你们再回去问这个询问的人，问他什么东西呢？为什么我被拒绝？就是让你下一次再去写的时候会更加的好。我常常发觉，就是我们华裔呢写了，然后呢我就进去，你就干嘛我就干嘛。可是也因为这样子呢，大家都想要跳掉那个工作，这个工作太难了，那个工作薪水太少了，什么东西就完完全全对那个工作没有认识，就进去了那个职场。如果我是做那个询问的人哈，就我做那个 information officer， 我会把他们就是面试官
写的那些记录，把这些为什么我当时会拒绝你的这些东西呢，全部写下来。我每一个都得写，所以你问我的话呢，我真的查一下，我会直接跟你讲。OK， 因为我们公务员的面试的这个流程呢，就是这样子的。基本上我在警局也服务10多20年了，将近所有的工作大概有一个了解，大家也有我的讯息。真的想问的话呢，我很愿意在电话上告诉大家，你们这份工作应该要做些什么，可能会遇到的事情是什么。那像您说做文职工作，因为我知道武职工作它有一个，比如说几年呀，它上一个级别，几年上一个级别。我不知道文职工作这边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晋升流程？也有。所以变成说，他从最基本的1级去到12级，12级已经最高了。1级到12级，对，像我呢就属于将近5吧。不过这个1级、2级、3级呢，也经历一系列的考核。你要是懒惰，像我10几年呢都存在那边，那是因为我没有去考试，已经太懒惰了所以我永远都待在那边。加上就是说你的性格愿不愿意。那像我曾经代替，我们有叫做 secondment， 文职好处就是有这个东西叫 secondment。secondment 的意思呢，就是说我做的是这个3级或者4级的位置，我做了这个位置呢，可能别的部门呢的10级的人觉得说，哎，你实际上可以做我这10级的工作，他邀请你过来做个2个月或者是3个月，坐在那边，那你会尝试到他的工作范围，那你会开始知道说我到底适不适合去做这样的东西，所以让你自己的工作的层面比较广，自己的经验也比较广，它可以让你去试一下。像您说这个不同的级别，它的工作的范围内容就会很不一样。很不一样，对。像当时我去做7、8级的工作的时候，那时候是去我们司法部门去做。你不单单只是像我管理小小的这个澳本的区域的东西，那时候我去到7、8级之后是整个新州，哇，很大耶。管理的范围不同了，不同了，工作性质呢也开始不同了，因为现在你下面有人会要你报告，涉及到管理了。往上走其实也是自己的选择，性格呀，你自己对自己职业的规划，你愿意做什么，喜欢做什么。是您自己职业的规划呢，是你自己要向着一个方向走的。我们叫做 professional learning， 那个职业应该需要些什么，工作的单位会告诉你说你应该去学习些什么，然后呢去做什么东西。它是不断的一个学习，也是要保持学习的状态。有，我们武职同事呢，好像每一年要达到100个小时的学习，文职好一点25个，所以变成说呢，你也必须要自己提升自己。我喜欢跟下面就是基层的人打交道，社区的。很多时候呢，10级的同事或者12级的同事呢，都是在那个房间里办公，可是好像永远都没有走出来过。我说算了吧，我喜欢在外面玩，跟这个人讲单就要跟那个人讲话，然后呢去联络。我不太适合做到这么高，而且还有当你慢慢一级一级接上去的时候，相对来讲你的责任也大，因为你要签字了。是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呢，一定先找签字的那个，要担责任的。那像您说进入警局也会实习12个月，那这12个月是有固定的工作内容吗？还是说都可以试一试，然后再看往哪发展？没有，你就是这12个月呢，是你原来应征的应聘的那个工作。就是这跟武职不一样。武职也是，他们3年实习见习，也不是见习啦，可是就是说他那3年呢，真的会接触到所有的东西，不管是谋杀案或者什么东西，全部都要做。OK。那像您的工作模式是什么？因为我知道您每一天开始工作时间是很早的，从6点钟，是吧？您的工作模式是什么？如果是正常我比较不正常，先讲明啊，我做这个我比较不正常。正常在我这个职位呢，你可以一天7个小时。最迟9点半得上班，最早回家也是只有3点不要讲说我要去接孩子我2点就走那种，不是这样子。可是呢，就是像我这样子呢，我那时候就申请了，我因为涉及案件所以我希望能够像我们武职同事这样子呢，他们如果需要早上2点上班，我跟着他们2点上班。早上2点上班？对，跟案子走就不一样了。不是很多文职的同事愿意去做这样的事情。
个人意愿个在先，人意愿，对，个人意愿在先。澳洲这点做得很好的，他对家庭、对你自己的个人意愿呢，都有很好的一个比较尊重，而不是说单位给你什么工作你就得做那种，他没有这样子的一个限制。文职是很规律的就是9点到5点上班的那种，朝9晚5的，对，朝9晚5，周一到周五是吧？周一到周五用加班或上夜班吗？不用，一般不会有，一般不会。可是当时你要知道说，我毕竟是从义工开始，我看得到我们武职还有文职的同事的不一样，所以我愿意去承担这个东西。而且我在申请的时候，我都已经让我家里人已经有这样的一个意识，就是说我想要往这方面去走，家里人也愿意支持我。那咱们就先来聊聊薪资啊、待遇啊、文职方面，从一开始进入警局1级到12级，跟我们分享。那我不讲我的那个文职，因为我当初刚刚进来的时候，你想说那个是2003年吧，那时候我开始的时候才4万多块一年。可是现在当然不一样了，现在一开始呢，大概是从6万5开始的，就起薪就是6万5，起薪就已经是6万5千块了，包括了你所有假期啊、公积金啊、乱七八糟的所有的东西哈。那你去到很高层的话呢，就是我们12级的同事的话呢，那个呢就将近去到130千，就13万吧。13万，每一级的跳跃呢，大概5000到1万块钱不等吧，就是这么加上去的。是，还有就是说，你每一年的时候呢，你还有一个跟着通货膨胀率的那个变动，然后呢再上去。那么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你在这个职位多少年？当然有一个顶，因为我们通常是4年的顶，所以你在同样的一个级，好像说我在第4级，我说我差不多已经去到5级，为什么呢？我是第4级最高。因为我没去考试，所以变成没有去第5级。工作的年头是最高的。对，同一级别也分可能分5级的工资，就是他刚开始的工资跟我这4级最高的呢没有差多少，就差那几百块钱。再来就是说你的假期，我们呢1年呢就20天，带薪年假20天。我们警察局还有12周，就每12个星期呢有一个6天的多出来的时间。怎么算呢？就好像我1月到3月份，如果我天天都是从早上6点工作到下午6点，那我一天只能干7个小时活。他有超了，绝对超了，超了很多，对不对？他有这个就是中间的条款呢，让你可以去拿6天假期，平衡一下。他们对就是员工身体健康啊，还有就是心理健康啊很重要的，家里跟生活都有一个平衡。对，所以变成说我常常被要求说，你现在超过时间了，马上跟我赶紧回去休息。那您说对于文职工作，对他的学历啊、专业背景啊有什么要求吗？而且刚才您说英语是必备的，那需不需要会开车啊这些技能？通常要开车。我现在讲的是我们多元文化这个社区服务的这个职位啊。为什么要开车呢？因为我不可能天天都是驾着自己的车子啊。那可能呢，我会驾一些就是侦探的那个车子，我是不能够驾警车的，因为我没有佩戴枪，就是武职才能够驾警车。可是其他的车子啊，什么东西你一定要驾，那你一定要有一个驾照啊，这些东西呢你必须要有。另外一个呢就是英文，他不是要求你说啊雅思要多少啊，透我的，不用，他不是这样子，他是会给你一个测试。你在申请的时候呢，他一定会有2个问题到3个问题呢，让你去回答。你写的时候呢，他就大概对你的英文的程度呢有一个问答题，自己发挥的是吧？有一个啊。那有些人呢就比较顽皮，他们怎么样呢？他请人家帮我写。你写了没有关系，写了真的给你进了以后，还有一个面试的一个阶段，对不对？你写的那些东西你要能够讲得出来。你像警察问你能给你问出破绽来。然后呢，像我的这个职位呢，还带一项，就是要考你当场的那个临场表现。他可能呢会问你一些问题，或者是说他还会给你，就是像我当时呢，他就出了一份文件给我，他说啊，现在呢你必须要去写去给那个 council 就市政府，然后呢要求他们就是给我们一些资金啊，去做这个预防工作的 project 的方案什么东西，你现在必须在20分钟里面打出来。
马上看得到你的那个东西。所以你要是请人写，我讲说不要做这样的事情啊，这留下记录都不好，诚信记录。对，这是诚信记录啊。你自己说你自己书写能力还有你讲话的那个不错，他就专找你这个考。他就考了你这个东西，事先没有告诉你哦，他当时还考你就是电脑。你想说20分钟你要打出那封信，那封信呢还不可以有 spelling mistake 啊，然后呢那个 grammar 听写就是这些语法错啊，什么东西，你必须要有这样的一个心理准备。像这个文职，它对学历啊或者是专业有没有一些比较硬性的要求呢？没有很硬性的要求，我的工作没有。可是如果你今天是选择说我们要去做那个指纹啊，当然你要有相对的那个大学文凭。不同的职位它有具体的要求。对，像我的职位呢，就是有一个大学文凭，那就算了。不管你这个大学文凭是文的武的没关系，理科方面或者文科方面他们没理你。我自己的出生呢是酒店管理，随便说我跟这行我完全没有关系，完完全全没关系的。最考你的是当时的你的应对能力。他就算你过了，我都说了有12个月的时间，就是见习，对，像试用期。这试用期是带薪的吗？带薪，他完全带薪。可是就是说，他为什么用12个月呢？除了就是让你适应，还有就是他会让你学习很多东西，你能不能够上手？你能不能配合他，然后上手去学这些东西，很重要啊。对，这个话题啊，稍微结束之前，想来问问王警官，对于现在可能还是学生的朋友，想进入警察局做文职工作，或者是说正在考虑想转行，对警察局工作有这种期望、有愿望的这样的朋友，您有什么建议吗？最后再跟我们分享一下。文职工作的话，我很欢迎大家都去来尝试，真的。因为文职工作呢，不像武职工作要求的数字这么强。我当时就是刚刚在这视频开始的时候讲的是那种初衷是什么的，这比较关乎那种武职的行业。文职的话呢，绝对 OK， 过来试试看。可是就是说一样的一个做法，就是你们会接触到很多高度机密的文件还有做法。在这一方面呢，警方是绝对很要求所有不管是文职还是武职都一定要有对所有的那些文件啊案件的那个隐私的保密的能力，你一定要有。到现在为止我自己家里人不是很知道说我做的案子是什么这应该也会牵扯到把他的背景都输入进去，也要签一些保密协议吧，一旦违反了有后果的。对，因为它有几个等级的那个保密协议你要签名，那你一旦违反了以后呢，基本上呢就是已经是违法了，所以这一点呢必须要学会。另外一点呢，如果是文职的同事的，不要认为说所有的东西是因为我是华裔，所以呢他不生我或者什么，不要有这样的思想。因为他们的系统呢，我自己觉得是相当公平的。你要懂得怎么样的去写，每样东西都是一样的。不管你是在任何一个职场，你在写这份东西的时候，或者是说你想要申请一个高级的工作，他们没有说因为你是华人，所以呢我会给一个老外，然后呢给他去升级，他没有这样子的，他真的是靠你能够去做这样的事情。今天非常感谢王警官跟我们分享了如何去到警局做文职，以及文职它具体有什么样的工作种类、工作级别，还有薪资和待遇等等，跟我们分享了很多。那我们呢就把武职的内容，我们不如留到下个月，最好配枪的那种啊，带过来，然后呢让你们看一下他们全身上下的那些武器，来给我们展示一下。那我们就在下个月的视频当中呢，我们会跟警局的警察嘉宾来跟我们来具体分析一下，在澳洲怎么样成为一名警察，一步一步的薪资待遇是什么。是，可以。那如果说你还有什么问题啊，比如说你想去做文职，有什么样的问题，都欢迎你把你的问题留在我们评论区下方，那我们都会看到。对，那下一次我们就会跟王警官呢跟你来去聊聊这些话题。那我们就在下一个视频马上回来。